你真的忘了这么音效？这个音效来源于抖音博主超级无敌大开门，最近也是非常火啊。每当这只叫做大开门的猫猫成功摸对萝卜和纸巾的时候，你就能听到女主人这一声魔性的啊真棒。然而现在这个梗已经有各种逆天的变体了。萝卜，纸巾。哎呦，猜对了。萝卜，真棒。这个音效来源于户外网红哈娜 OWO， 在2022年还在国外直播平台 Twitch 上面的直播先变被上传到了网上。Woo voice, I don't know what you expected me to do. No! 这个 UW 呜呜的声音立刻在全网爆火，你可以在不少混剪音乐里面都能听到这段音频作为采样。至于为什么是 UWU 呢？其实只要我单独把它打出来，你一眼就会意识到这其实就是颜文字表记 UW 等于闭上眼睛。当然还有大家很熟悉的经典的 QAQTAT 等。但是这位主播还是蛮有争议的，从最开始在 TikTok 上面出道，到后来一些照片和视频的泄露，互联网上充斥的他究竟是受害者还是炒作者的争论。Anyway 啊，他现在的新内容你只能在只有粉丝上面才能看到了。What the hell？这个音效来源于 YouTuber Steve Sounds， 视频中他发现 Bro 的鞋底开胶了，于是便有了 What the hell? Oh my god, no way! 当然了，他还有其他的版本。总之，这个老哥的视频内容就是各种从头唱到尾。 The hell? 这个音效来源于任天堂的游戏《Earthbound 地球冒险》系列里面的 BGM Sanctuary Gardens， 可以说是比较古早的 BOSS 战的音效了。这个游戏在咱们国内来说，相对比较冷门，但是在日本和北美倒是还行。倒是这个音效，我想反倒是不少人反而听过。一般来说，一张搞笑的或者有感的图片再搭配上 What， 都可以搭配上这个 BGM。